大家好啊！我放学了，大家吃饭了吗？今天好点没有？好，因为我嗓子还疼。嗓子还很疼吗？疼得厉害吗？厉害。在学校里面咳嗽了吗？咳了5分钟。你要多喝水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在学校里面要多喝水，不要不喝水。哦。啊？知道了。等着我先玩一会儿再说。给。这么又可爱。小蝴蝶。尊敬的家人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奶糖爸爸。这两天呢，奶糖咳嗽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突然间就开始咳嗽了，也没着凉，没什么的。因为这个奶糖他住的屋呢，空调在他这个斜上方，在通往那个厕所那个门那儿，那个屋子里面正好是按着空调，奶糖在那个屋里睡呢，所以呢我就不敢开空调。平时热的厉害了，我就吹风扇，风扇还是在外面那个我睡的那个床边那儿，然后让那个风通过我那边吹到那儿，就没有那么大风了，就是怕他着凉感冒了。怎么突然间就开始咳嗽了，嗓音也变了，动不动就咳，动不动就咳。我说今天就不想让他去学校了，想让他在家里休息休息再。他早上就爬起来，我看他精神头还不错，他想就去吧，就今天又把他送到学校了。在学校里面还是咳嗽，不过精神头还好，也不发烧。我发烧了。啊？发烧了。哪儿发烧了？背里。怎么发烧了？看我说了一个他不发烧，他还说他发烧了。这小孩子真是精神头还行，给他吃着药呢，家里有药，然后给他吃着药，也不知道还得几天才能好。那小孩子一感冒一咳嗽就是这样，他这也不知道是属于感冒还是属于是上火咳嗽了，他就是可能是跟平时喝水也有点关系吧。这两天又不好好喝水了，前一段时间还好，喝水壶回来就剩这么一点儿，这两天回来水壶剩半拉啊，可能这跟这也有关系。这是刚刚接到他放学，问了问他在学校里面今天难受厉害不厉害，他说还是咳嗽。我今天晚上回去给他观察，看看他今天晚上睡觉的时候咳嗽厉害不，就是因为他咳嗽的东西大家都知道，这奇了怪了，大人也好孩子也好，就是一咳嗽的话，他一睡觉他就会咳嗽，他不睡觉清醒的时候咳嗽还少，除非咳嗽特别厉害，清醒的时候咳嗽。但是他就是咳嗽不怎么厉害的话，他就是睡觉的时候他冷不丁的就会咳嗽。为什么就是说不想让奶奶今天学校了，就是因为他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隔那么10几分钟20分钟咳咳，隔那么10几分钟20分钟咳咳，所以我想让他休息休息。看今天的精神头还行是吧？今天精神头比就是前几次咳嗽精神头好多了，前几次咳嗽真的是蔫了，就无精打采的。就是这样咳，干咳没有痰，喝着药呢，希望这喝完药能起作用嘛。昨天喝了一天，今天喝了早上，中午没喝，晚上回去让他接着再继续喝药。小孩子生病啊，真的是。好了，朋友们。
今天视频简单的分享到这儿，带着奶奶回去了。在外面把这奶喝完就回去，晚上做点清淡的饭，煮点粥，吃喝算了。哟，他是有点小感冒那种感觉，还怎么会突然间感冒了？30多度的天怎么会感冒呢？也我打个哈欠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感谢大家一路以来支持，谢谢大家，再见，朋友们，再见。谢谢大家。我今天打的，我今天打个那么大声。